小度，常些小香，不要当当吵吵。那为啥嘞？都丢到里去了？我有个这个人看的了，后面你知道吗？谁个东北买我有啥个东北出东包了？他都做的是的，啥个东北出东包？从我为了你自家出来那托运车不都我多到掉了，那不挺厉害了？啊，行，这是他不对的，怎么对呀？这是对我来讲道理哦，讲道理。我们的讨论长啊，结果3个东北吃一回，什么东北出东包？问我欢喜阿里多，跟我讲后啥个有没不吃，吃了有什么东北？跟我做个东北要干不起，跟讨论我东北要吃包的讨论没啦，那讨论都高着啦，吐出来啦，这是你不对的。人家做小本生意，你吃了人家东西，一定要付银子的。哎呀，为啥？那没考虑多少好了？好，你不要吵，这银子过来。我是跟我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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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没人的干，我会干。我干了，我他都不会弄吧？他多少钱了啊？你们追吧，催干是气的你，我认为这么多胖子我都我。告诉你们，我的同学还不是催买的，他不是这种人，你我做生意嘛，做那个把你拿出来，好像好像不要生意的。啊，那生意我不比本我都不相信了。这银子我丢给你拿来的，还可能银子不进来，我们手续快记不得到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那我也追弄了，我送给你吧，说不话。我干活都来老子是了，你热修这他要修个是要快啊，跟我个这个我你不快干了嘛？那我问你啊，你做什么生意的？做啥呀？我做金光砖哦，谁在修啊？那才一个啥么嘞？如果金光最近我都晓得我做谁在修了，师傅头了，结果我还个老师傅看到的。那我问你啊？我叫陈良七，这上我这只有个4两吃了，2是兄弟。哎，我看你好东不西，长期小香，有什么新闻？新闻要不说啊，上家头一个老太太养了一只鸡，这只鸡生出来只鸡来了，1斤重了，老子个出飞起了，这不是新闻啊，不是新闻啊，那么我家头。一个180个老太太死得来，现在儿子都老背了，这是新闻做的是。哎呀，这也不是新闻啊！我要的是某色人民爱吃新闻有吗？某色人民有哎，我不了，为什么？个事体我不了，哟，本来我陪我，我看看侬安人不好，倘若我觉得侬把我儿子干了，那么我不能听不到，但是更想我不了，哟我。到我屋里向做，你家子在哪里？屋里啊，一个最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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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抬头一看高楼大房。不为啥我要么不是住不住在高楼大房哎？那好，你带路，我跟你回家，跟我回家，跟着了啊！好。哎呀，每一天吃每一天太夸了，但侬个你不是老师傅。侬讲我呢都我发扬，啊，我这侬都我养做什么都来，啊，是反正我不到了，看看我都是搿里个么，我开心那个到来，啊，搿到眼每眼把你给我靠了么人家打上来，搿侬个人不是老师傅嘞，每一天走每眼啥个都做回来，我走每眼我每到哪里了。陈光标啊，搿陈光标搿也是搞得咱这样啊，哎，原来这样子陈光标。来跑进来，那陈光标呢？陈光老爷呢？哎，陈光老爷都学西人嘞，这陈光老爷跟我说这种牛的老爷样样都学西人了，我没那么罢了。2000啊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能不能讲给我听新闻啊？好，我个新闻啊，要抄新闻啊，我要抄嘛，侬要接条，可以，好吧？